这条够漂亮吧？嗯，哎呀，想给你拍个照，你竟然要跑，哇，爽！哇，彩色的七星，兄弟们，这条不小，这得2只手啊，先抓再拍给大家看，一只手根本就拿捏不了它。搞到手，哈哈，稳了。不要跳啊！好，这条就相当给力了，哇，爽！如果你的眼睛不够亮，这条黄鳝你能看见吗？又是一条不错的黄鳝，哇！下一天你就爱出来，又来货了啊！不错啊！好长哦，这一条，怎么这么长？个头也可以，这条也不小啊！哎呦，起来！找黄鳝，今天晚上找的眼泪水都找出来了，太费眼睛了。今天晚上的黄鳝，就看见那个黄鳝的尾巴，还不小。进去，可以。这块田真的多，连搞好几条了，兄弟们。哇，这条还不小。看这个尾巴，应该不小。这条大。哇 ，nice。差点让它跑了，我的。进去，这不又捡了一条，哈哈，不错。又来一条，是不是降温了？大黄鳝不怎么出来，但是这种个体也可以了。这黄鳝还是有的，还是很难发现啊。我们找的时候要仔细的找，都是细长的，都是饿了1年刚出来的。哦呦，漂亮，兄弟们！又有货，收了。哦呦，这条不小，兄弟们，漂亮！哎呦，不小，不错，挺长的，兄弟们。不找了，兄弟们，眼睛受不了，眼泪水都出来了。这地方太费眼睛了，抓黄鳝啊！这条漂亮，搞这个这么漂亮的就已经，好凶，很开心了啊！黄鳝也抓了好多，今天晚上啊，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再见。